所以呢，这得爱鱼系，这得倒起来呢。如果是这一个，就是要负的尺寸，负0.05，负0.0.15和0.10，那另看看有，就是一定全部都是负的。好，但是这支轴，这个轴是关键哦。这一个轴的这里到这里的尺寸，我装上轴承之后，放进去，要造成这一边是鱼系还是紧配合？这样，这段尺寸，轴的这段尺寸，这一段。到这里，你如果轴承装上去之后呢，我塞进去，这个轴承也塞进去，因为这里是斜角，所以你不能让它的尺寸大，你要让它的尺寸小，安尼伊这卡袂拔出去。好，去思考看看哦。好，所以这大家这个尺寸嘛是爱负的，负。安尼伊就袂拔出去。好，好，然后现在咱来看这个，这个才有公差，这个公差是爱正啊负？平正。零正对。这个槽哈，我们要确保这一个装上去之后不会这样跑出去，所以这一个深度公差哈，大家深度公差是14.0正0.10，安尼好。你这大家负诶，负的话，你放进去之后就确保这一个不会往外跑，了解哈？至于这个间隙多大，迄个你的功夫啊。你甲用足大，伊嘛是会走，只是袂卡着，袂拔出去。但是呢，伊的间隙足大，有可能会安尼左右偏，好，就是你的功夫啊，你的物件精密度就取决于在那一个你的公差大小。好，这种累积公差你要去算。你如果时间够的话，因为咱即马这科期较单画一条呢，所以你只要放这一个公差绝对是对的。如果你是要做整个组合起来的，你每一个你都要去计算它的累积公差起来，到底最后的最大鱼系跟最后的最小鱼系是多少？那这两个鱼系如果非常靠近，最大鱼系是0.01， 0.02好了，最小鱼系是0.01，那这两个上限跟下限呢越靠近，就是代表伊的精度越高。伊的公差的上限跟下限 range 如果越大，迄代表你的精度越差。安尼好，了解也好，好来。即马食好，这重要尺寸第一个是一个，搁一个，这边的。这边的重要尺寸是一个坎，一个，这要到轴承，所以才用正，好0正，安尼无唔对。再来，这边嘛同款，安尼了，这个其他都不是重点尺寸，还有一个，再有一个挂，一个Phi 100，这个要塞进去的，这样哈，有吧？这个第几件要？第4件。第4件是要放入去。放入去，这大家就是有可能配合。你有可能配合，才就是爱有一个公差。好，你公差呢？这个你可以直接标 H7 就好了。好，这标 H7，至于 H7 多少，你就爱查迄个标，看100的 H7 是加多少，下限是0，上限是多少？好，这个100。好，
那这样子，这一个零件，以重要尺寸安尼就了。我重要尺寸甲恁框起来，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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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来这一个，这一个。好，那你重要尺寸标完之后，其他那个就不是很重要。啊，不是很重要，你嘛爱标对呢，啊嘛袂使遗漏呢。心轴位置，什么心轴？中心位置。中心位置啊。哦，中心高度。中心高度迄是次要的啊。迄你即马标起你的中心高度，即马就是爱过来，咱即马要看基准面呢。你重要尺寸判断了对吧？啊，过来爱基准面。基准面较开始标尺寸哦，吼、基准面爱先决定。那第一个基准面伫遮，安尼。啊，第二个基准面伫倒？第二个基准面伫遮。第一个基准面的关键就是要对这两支柱，啊，第二个基准面的关键是要对这个平面，看这个孔锤子，好、所以你即马过来，咱即马基准面决定好啊，来中心高度，中心高度敢有标？我是标我感。我感，啊个安尼。中心距离。好，这有两种标法，伊的基准面就是伫遮。好、起来到遮是149，啊，对遮落来是63，安尼就是即个涡轮的尺寸的中心高度是2级，就是次要的，啊1级的就是即个，就是涡杆，所以呢，涡杆爱先做好，做好了后，它根据涡杆的中心测这一个高度63，做涡轮的即个，安尼。好，所以如果是你是做加工的，你一定会先看说，我把第一个底面先做基准，先扫个平，好，做好，啊，改缩掉，缩掉了后，你那个如果这里是用那个立式铣床，立式铣床的话，这个是不是甲转90度过来？啊，甲缩伫个侧边缩的，啊，铣床第一个加工就是加工这，甲加工这一个，啊来，转过来加工这边，啊过来，佮转侧面，对吧？转来这个侧面这，移动63，加工这一个，好，安尼这就拢放伫立式铣床，一次就会当加工。啊，你转90度过来，这个加工了，转过来加工这边的时阵是转180度，啊，你转这个就是转90度，对吧？安尼有角度的时候，你就要特别注意，到时候几何公差都要做注意啊。你若无平行、无垂直，那个到时候组装起来就有问题。好来，安尼即马位置公差，中心高度的位置公差，好了，标伫遮，啊这边，像这一个尺寸吼，你对遮标149砍63标伫遮。啊，这个63标伫这边较好啊，标这边较好。还有这一个149要标这边还是标这边？来，啊，右边嘛。其实这两个都可以标，但是呢，那重要的尺寸标伫主要视图这边是较好。这边标伫遮149起来，啊，过来63，啊，标这样子没有错，你标这个位置也没有错，只是你在选择的时候，好，再来，这个中心高度标伫遮，
中心高度一定爱标啊，这个位置，你像这一个测试图底下对吧？这个测试图，这个是不是原视图？你若原视图标中心位置是最恰当。你参照这个是不是原视图？你标底下，这个嘛原视图啊，所以你会使这个标149，然后呢，这个标63嘛会使直接标149，这个标63，因为这都要差90度。好，所以这一个64，你可以从这一边拉一条线，直接标64标直接，有了解？这个视图因局部视图安内当标。你会当直接，安尼甲扭一只，扭落来只，因为你无位移啊，你无甲移动啊，你会当直接用伊的底，用伊的线扭落来。而且你这个还很靠近，是可以读图的。好，再来，安尼中心位置拢知影吼，佮过来这个这个是要锁迄个螺丝的，你这线画倒边。外口这条是细实线，内底迄条是粗实线。好，这都画倒边。那这一个中心距离，就是爱标一个 PCD， 就是120。然后呢，这一个1、2、4个呢，有4个。剖面剖掉。1、2、3、4，4个。你这直接举破，剖面剖掉了。你这直接举破，你举破为一的方向，加跟尾这方向好像不是很好。你试试给它画相同，就是这样。你即马即个视图有一个，有一个，怪，你看你就是照伊的视图去改画，大概你是抓了他的视图下去画。那我画我袂画安尼。那我画我大概会对遮开始破。我顶过那种。安尼。你即搭遮保留外观起来。可是你上一次跟我讲说要剖到下面这边来，是因为这边也要进去。我袂记得遮还有一个坑。它那是可能是要表达这个厚度，要不然你就放下来一点呢？无放下来呢？你即马这一个有几种表示法会使啊？伊若用安尼起来对吧？用安尼起来上好这一边能够把，因为这边是拿掉的。你遮上好会当用假想线去甲画起来，这这边。那如果你摆3个出来的话，这个为中心线标迄个，袂使，嘛是爱假想线画起来，无人知影4颗。要不然你就要在这边画虚线，这赶快起哩补这个虚线出来，这粒。补一粒，补伫顶管遮。顶管加投影。虚线。虚线。好，安尼就讲到这。所以我剖面线爱中间拢爱连开。对。好，这条这条就是。你的迄个，假设你画到遮啦你迄个割面符号，即个局部剖面起来，即条线，无，即搭中则无会毋免，中即搭则无会毋免，就是看你共款画到遮就好啊，看切到倒安尼，中即搭就毋免啦。遮画假想线起来，
啊，你若切到遮，就画3颗，即粒画遮上先。